正是望月郡主吗？怎么变成妖女了？听说大元帅就是被她害死的，而且还烧死了不少人呢。她就不是元帅的亲生女儿。要是没有大元帅，我们这座城早就保不住了。妖女可恶，杀了妖女，杀了。 怪哥哥心狠，要怪啊，就怪你自己太爱出风头，怪你偏偏找了个狼心狗肺的男人。哼！今日城中祭典，处决妖女，以祭奠父帅及众将士英魂。时辰到，行万箭穿心之行。 醒醒！ 谁时已。倘若我负了你，你会怎么办？你不会的。如果你负了我，我就杀了你，然后和你一起死。能死在你手里，我也无憾

圣女，天界已派天兵天将下来斩杀凤凰，而为首的赤日神君正是陈炎。陈